江户时代的悲剧，大正时代的延续，嘴里对于弱者的仇恨与轻蔑，是否才对得起守护的拳头沾满的鲜血？大家好，我是终于出了人物志的火山孝子，今天就来聊聊《鬼灭之刃》中最让人心疼也最让人喜欢的温柔反派伊窝座。伊窝座刚开始的形象大概并不好，在最早登场的《鬼灭之刃》无限列车中，其实有点卑鄙。不过过往的回忆让形象迎来大反转，让我忍不住湿了眼眶。让杀人不眨眼的鬼多了一份情感的重量。伊窝座最早出现于漫画第62话的无限列车篇，在夏贤一眼梦的落败后前往收拾残局。作为夏贤三的他一到战场，就发现拯救完列车旅客的一行人，本来打算直接偷袭倒地不起的炭治郎，直接一拳打出 bad end， 却被信受郎以炎之呼吸二之型上升炎天及时救下。伊窝座马上再生，并打算邀请信受郎成为鬼。他认为这样的强大应该被保留下来，而不是随着人类的弱小与局限逐渐凋零而消失。作为鬼，他必须消灭鬼杀队，可作为一名武者，他却不想粉碎这份强大。在对话中，伊窝座嘲笑了炭治郎的弱小，大哥却一口否决了招募的提议。他认为炭治郎一点都不弱，心中强大的定义并不是肉体决定的。伊窝座势如敝屣的弱小，却是大哥喜欢着人类的地方。衰退老去，迈向死亡，是人类这种短暂的生命才有的美好。这是人类既可爱又尊贵的地方。所谓的强大，并不只有肉体而已。人类的弱小，在岩柱的眼中成为了优点。正是有着死亡，人类才能在短暂的生命中绽放光彩，也能在死后将信念不断的传承下去。这份信念贯彻整部作品，也是人与鬼最根本的差别。于是战斗一触即发，起初两方打得有来有回，实力不相上下。战斗的途中，伊窝座仍未放弃说服信受郎，而随着后续的攻势，伊窝座的攻击开始产生效果。正如他口中的强大，人类的缺点开始浮现，无论是疲劳还是伤害，都是不可逆的。身负重伤的信受郎却下定决心，摆出了架势。我会善尽我的职责，在这里的每一个人，一个都不会死。瞬间爆发出了斗气，像是准备燃尽自己的火焰，是让伊窝座感到震惊的力量，也是与肉体有所区别的精神意志的强大。信受郎最后的火焰奥义九之型炼狱，几乎将伊窝座燃尽。在即将日出的时刻，伊窝座逃跑了，信受郎却燃尽了自己的生命。这段让人感受到极强的对比。信受郎的强并不只是肉体，而是为了在场的人们能牺牲自己的精神，为了后进而牺牲，为了拯救他人而战斗，一切在他的眼中是那么的理所当然。或许在日出后，信受郎会与母亲团聚，即使因自己的逝去而打破全员存活的誓言，活下来的人们也会继续朝着阳光而去吧。龟缩到黑暗之中的伊窝座，则证明了鬼的弱小，靠着再生与回避弱点的战斗方式，就算有着强大的肉体，却非常弱小。信受郎的火焰还会持续燃烧下去，可是伊窝座说服的话语却没打动在场的任何一个人。我想那句大哥没有输，或许就是对一切最好的诠释。落败的屈辱，丧失的责骂，让伊窝座产生了仇恨。炭治郎口中的胆小鬼，也让他成为自己口中的弱小。在刀匠村篇的结束，与其他上弦的开会中，也可以洞见与同事们的互动。对于同谋的不顺眼，也连接到了伊窝座那朦胧回忆中悲伤的过往。接着迎来的是无限城的决战，在一阵慌乱中，炭治郎与水柱义勇前往无惨的所在地，伊窝座却直接找上两人，挡在两人的面前。两方随即展开战斗。战斗途中，伊窝座认可了炭治郎的成长，以及信受郎说的少年并不弱，同时也认可了义勇的强大，随即邀请他也来成为鬼。你根本是新训的班长吧？一言不合就招募。义勇当然拒绝，并表示鬼不配知道他的名字。下一秒，义勇被破坏杀角式一脚踹开。此时，伊窝座突然提起信受郎的死，并表示他那份想维持人类身份的价值观非常可笑。在伊窝座的眼中，弱小的事物不值得一提，被自然淘汰也很正常。温柔的炭治郎则否定了这样的观点。每个人都能好好的站在这里，这就是最好的证明。因为婴儿也是如此的弱小，没有他人的帮助根本无法生存。强者应该帮助弱者，这才是炭治郎眼中的真理。而这份帮助他人的价值，正是源自信受郎的母亲。在这瞬间，握紧日轮刀的炭治郎，似乎与大哥的身影重叠了，也唤醒伊窝座。在过去，某人好像也对他说过类似的话语。接续的战斗中，义勇在危急时刻觉醒了印记。炭治郎也回想过去信受郎的战斗，
与伊之助父亲炭治郎的回忆，摸透了伊窝座血鬼术的机制。在伊窝座使用劈灵破坏义勇的日轮刀之后，炭治郎进入了清澈透明的世界。伊窝座意识到炭治郎产生的变化变成了最大的威胁，因此使用中式轻盈乱残光，此举重创了义勇。消去气息的炭治郎却偷偷绕到了伊窝座的身后，占尽优势的他却不以偷袭的方式攻击，反而正面对决，一击拿下了伊窝座。没想到伊窝座即使失去了头，也仍然能行动。他一击踢飞了炭治郎，并让局面再度陷入了绝望。可是，在此时，在黑暗之中，他看见了熟悉的身影，曾经的爱人，变强的理由，尘封的记忆也逐渐涌现。伊窝座出生于江户时代。一出生就长有尖牙，被取名为博志。父亲因为常年生重病，家中又贫穷，因此博志靠着行窃为生，并靠行窃赚来的钱去买父亲需要的药。11岁并因为多次被抓，刺上罪人的刺青。可是某天，父亲上吊自杀，并留下了遗书。父亲认为自己拖累了博志，并希望他能好好的活下去，重新来过。绝望的博志抱着父亲的墓碑，对这个不公平的世界感到怨恨。受到驱逐的博志，在某次与人发生冲突时，遇到了改变他一生的人，也就是庆藏。就像邀请着他人成为鬼的伊窝座，庆藏认可他的战斗天分，并希望他能来到自己的道场。虽然博志并不愿意，却被庆藏的连击打晕，强行脱胎换骨。来到道场后，庆藏希望他能照顾自己有病在身的女儿练学，于是博志成为宿流道场的守卫门生，并且日夜照顾着练学。某次，练学曾经提议博志可以自己去看烟火，博志则回答：“如果你头不痛，我背你去看。今年去不成的话，还有明年后年呢。”率直的话语让一直以来对未来不抱期望的练学燃起了希望，身体也渐渐好了起来。在道场的生活也成为了博志的救赎。某天，庆藏向博志询问要不要继承道场，同时也告诉他，其实练学很喜欢他。就在一切都要走向幸福的未来时，2号发生了。因为纠纷，剑术道场的人在井里下毒，毒死了庆藏与练学，这让博志快要愈合的伤口又再度裂开。想起了丧父之痛，也想起了所爱之人面临危机时，自己总不在他们身边，感到极度痛苦之时，他想起了与练学在烟火之下许下的誓言，是他的话让练学有了活下去的希望，是从博志那里才看到了未来。随着烟火的绽放，博志也做出了回应。我要变得比谁都强，一辈子守护你。而这份誓言随着练血的殒命，也如烟火一般消失，取而代之的是沾满鲜血的记录。宿流道场的门生攻击了剑术道场，以徒手的残忍方式杀害了道场里的67人，现场的一切残破不堪，几乎没有一具遗体是完整的。本来是为了守护的拳头，如今却沾满了鲜血。失去一切与记忆的他，成为了无惨的实验品，在最终也成为了12鬼月中的上弦三伊窝座，继承了过去变强的渴望，失去过去的记忆，在这100多年间持续着杀戮，想守护的事物却已然不在。在空白页中，鳄鱼老师揭露了伊窝座招式的设定，除了展开术式的姿势来自于宿流拳法，部分招式的名称也对应到与练学一起看过的烟火。甚至破坏杀罗盘这个招式本身的形状，就是源自练血的法式。一个渴望强大、杀人无数的鬼，却始终没离开对于亲人的爱。在伊窝座生命的最后，他选择攻击自己。他想起自己为何会看不起弱者，因为弱者会偷偷下毒，不正面迎战；因为弱者会自暴自弃，让守护的拳法沾满鲜血，会无法遵守父亲的遗言。自己正是自己所瞧不起的弱者。也是炭治郎如此正直与庆藏重叠的样貌，让他想起嘴上说着毫无意义却如此重要的回忆。在黑暗之中，博志看见了自己的父亲，也见到了让自己脱胎换骨的师父。虽然感到抱歉，但庆藏对他说：“不管怎么样，你就是你。”在伊窝座与博志的身份拉扯中，他最后看见了练学，罪恶感、悲伤、歉意积累的情感一下子喷涌而出。在练雪的怀中，博志放声大哭，不断祈求原谅。但练雪只是说着：“你能想起我们真是太好了，能变回博志真是太好了。”鬼的身体开始缓慢崩解，在人与鬼的身份拉扯中，他选择了爱。博志将以人类的身份死去，灵魂也回到了熟悉的地方。在练雪怀中，博志在地狱的火焰中消失，为100多年来的迷途画下了句点。个人真的相当喜欢伊窝座的故事，
他所鄙视的弱小，其实出自于过去的自己；想要变强的渴望，却出自于他人。因为爱而燃起杀意，因为爱而自我了断，超越100年的努力，只为了能逃出自己的掌心。我会想起周楚除沧海的故事，在不断消灭眼中的恶、卑鄙与弱小的最后，才真正意识到自己才是最后的目标。而这样能反省自己的人，并不弱小，我认为很强大。那么我是火山孝子，大家看一窝座这段有哭吗？你前期喜欢的鬼灭之刃反派是谁呢？喜欢影片的话，也别忘了按喜欢。有兴趣也可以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，我会每周上传相关影片，也会不定时推出相关主题人物志。我是火山孝子，我们下次呼吸后再见。